哎，我问你，你小时候你爸有没有把你抱在腿上给你讲哪吒闹海的故事？3000年前，哪吒，你杀了我儿，我们四海龙王联手才逼得他谢罪。老妖啊，要我认错？不想他的一缕魂魄世世投胎转世。你就是那个翻天覆地仙动四海不可一世的哪吒。不过你还没有和哪吒的元神合二为一。这摩托不错啊。那是德心集团的三公子。这一次我绝不会像前世那样蒙羞。来吧，来受死吧。我是哪吒。